障碍法律，但不因立法程序瑕疵而抵触宪法。国会职权修法释宪案宪法法庭25号下午对外公布判决结果，针对六大项争议条文，部分违宪，部分合宪，包含总统国情报告、官员在国会不得反质询、国会调查权、人事同意权、听证调查权，但其中藐视国会罪大法官则是认定全部违宪。除了宪法明文规定或授权者外，并不是可以由立法院自己制定法律，科予总统宪法所没有的义务。听取总统国情报告虽然被认定合宪，不过大法官指出，宪法仅赋予立法院被动听取报告之权，立法院不可指定报告内容，也不能要求总统答询或听取谏言，因为总统和立院之间并没有报告或听取报告的义务。若是以问题或疑问句答复质询或提问以厘清质询问题等情形，性质上仍属对质询之答复，不构成反质询。另外，国会立委对于官员反质询，宪法法庭也做出明确定义，尽管合宪，但大法官也说明以问句答复不构成反质询。质询部分针对不得拒绝答复、提供资料或非经同意不得缺席、移送弹劾惩戒部分，则是宣告违宪。立法院基于人事同意权，只有同意或否决任命案的权利，并没有立法科予被提名人特定义务的权限。另外，人事同意权大致合宪，但其中要求列席答询、当场拒绝或被提名人拒提供资料回答问题，委员就能不行使人事同意权以及答复不实处以罚款的条文属于违宪。释宪结果出炉后，违宪法条即刻失效，而合宪法条则生效适用。修法上路后将对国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，朝野都在关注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Hello， 我是雷亚。想要抢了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